师傅，我那一会儿稍微来点辣子就行了啊。弄了碗肉头汤，那天我弄一把给你们看看。然而连范二刚一顿不扯的话，再不撸个串，这个夏天就要过去了。今天就来这个吊墙烧烤，得从旁边这个门进来。您好，就我一个人，坐外面吧。你好，小狗狗，自己写哈。没事，我自己写吧，我正好练练字。大哥，这是还有嘛好吃？炸锅行，还是肉兜汤行？提前问大哥侠了。大塔嘛，绿色大虾，还有烤羊排，给我来个烤羊排的，甜的吧。哦，这是羊腱子，这是我那腰子吧。师傅，我那一会儿稍微来点辣子就行了啊。行吧，师傅受累吧。来根香，怕奶咬，搁尖儿。今天入夏以来还没正经八百吃过回羊肉串儿，继续我得整一顿。刚才我看的烤，我就觉得香。这面是肉筋儿，这面是肉串儿，这是个小毛病啊，必须得擦一下。正经的三瘦一肥啊，这个味儿确实不错，爽。烤烧饼上来，我得赶紧吃。就这种纯油酥烧饼，再来口肉筋儿。味儿都不错，比那个肉串明显有嚼头，而且更香一点。我觉得这一口肉筋儿，一口烧饼，太棒了！弄了碗肉头汤，刚刚有肉啊，典型的原汤化原食。还有个腰子，对吧？对，那腰子嘛。说知道不着急，谢谢大哥。加了个羊排啊，甜的，再擦一擦。嗯。这个肯定是磨了蜂蜜了。哇，这羊排好吃啊，这是今天唯一的绿色。嗯，哦吼，这辣有点辣，还有点香，半斤。其实我挺怕吃这个的，怕塞牙。这是块鸡皮，皮儿烤倍儿脆。这个鸡皮是原味的，烤的不错。再来口烧饼。哇哦，勺掉里了。啊，这口汤喝就太爽了。这就是刚才我点那羊腰子，有钱就得吃腰子，好香。再来口烧饼，再喝口汤。有那碗肉头汤蛮好。其实我也特别会烤羊肉串，我最擅长的是自己买肉回家切，切完自己串，串完自己烤，烤完自己吃。哪天我弄一把给你们看看。哎呦，这辣子太辣了！哎呦，辣死我了！最后我大塔嘛，裂开，耐吃，但是我又嫌麻烦。最后剩的都是肉。这里还剩这么多肉呢，这顿饭肉可没少吃。今日消费140元 ，OK， 咱们下回见，拜拜。